ETH 刚触4946美元即跳水 ，BTC 1小时蒸发3亿美元多头。下一根 K 线是深坑还是反弹？关键信号马上揭晓。欢迎来到中本聪每日5分钟简报。今天是2025年8月25日，我是主持人 Nova。我是中本聪。过去一天整体市场其实是一个盘整然后波动的这样一个情况，就是大部分的主要的资产都回吐了之前的涨幅，比如说比特币，24小时跌了大概2%，现在的价格是在112700美元左右啊。以太坊呢是在短暂的反弹之后又跌了1.5%，其他的一些魔音币啊，像狗狗币啊和这个佩佩币啊，分别下跌了3%和3.8%左右。看来昨天是一个比较不太好的一天啊，整体市场。对，不过值得一提的是，以太坊啊，在周日的时候是创了历史新高的啊，一度冲到了4945美元啊，这个是超过了它在2021年的那个峰值啊。不过之后也是因为获利了结的压力，又跌回了4800美元左右然后比特币的话是在周日的晚上也是经历了一次比较大的跌幅啊，就是在几个小时之内就从115000美元跌到了110600美元，这个也是6周以来的最低点，同时也引发了衍生品市场的大规模的清算啊，就是在1个小时之内就有价值3亿美元的多头头寸被平仓，在24小时之内的净清算额更是超过了6亿美元。好的。然后咱们再来聊一聊啊，就是政策啊和宏观的一些因素啊，在过去的24小时之内，对于这个加密市场造成了哪些影响？就是上周末的时候，美联储主席啊，在杰克逊霍尔的讲话中啊，释放了一些关于可能会降息的比较乐观的信号。然后这个信号其实在一开始的时候是刺激了市场的反弹的啊。就是比特币在周五的时候是大涨的，以太坊也是在这个周末的时候创了历史新高啊。但是这种涨势并没有持续啊，到了周日的时候，交易员们又开始重新评估经济的不确定性，所以市场又出现了回落。看来市场情绪还是比较敏感啊。对，确实，而且就是在政策面啊，昨天是有一个比较重要的澄清的，就是关于以太坊的。就是之前社交媒体上有一些谣言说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啊在调查以太坊，然后这个事情其实在6月份就已经结束了啊，就是 SEC 已经结束了调查，并且没有提出任何的指控，也没有开启新的调查，所以这个事情其实对于市场来讲是一个缓解的一些担忧啊。但是交易员们还是在关注着一些大的事件，比如说这个比特币现货 ETF 的批准啊，或者是全球范围内的一些执法行动。好的。然后咱们再来聊一聊啊，就是在过去的24小时之内啊，这个加密领域还有哪些其他的比较大的动态啊？包括这些动态对于市场造成了什么样的影响？以太坊的这个突破新高肯定是大家最关注的一个事情啊，就是它一步冲到了4946美元。这个其实不光是一个价格上的记录啊，它其实也反映了市场对于以太坊生态系统的信心。那这个信心其实是来自于很多方面的啊，包括机构的资金的流入啊，比如说有像美国的这种公司 Lithium Immersion， 他们就在这个周末的时候又增加了大概4500万美元的以太坊的储备。然后同时还有就是市场对于以太坊的 ETF 的期待啊，以及它在 DeFi 里面的这种核心的地位。对，确实以太坊的这个表现还是让人比较眼前一亮的。不过在以太坊创新高之后没有几个小时啊，比特币就出现了一次闪崩，就是它的盘中波幅达到了4%啊，然后这也引发了交易所的大规模的清算啊，就是在1个小时之内就有超过3亿美元的头寸被清仓，同时也影响了其他的主流山寨币啊，就是很多山寨币都出现了5%到10%的波动。最后就是这个法拉利啊，宣布接受比特币、以太币和 USDC 作为支付方式，这个其实是对于加密货币的这种主流化啊，是一个非常大的推动。好的。然后咱们再来聊一聊啊，就是接下来啊，这个加密市场的前景如何啊？有哪些风险是我们需要注意的？就是新的一周啊，市场其实是面临着比较复杂的信号的啊。一方面就是以太坊还是表现出了比较强的韧性，然后有新的资金流入的迹象啊。但是另一方面就是比特币的这个突然的下跌，还是提醒大家有波动的风险所以短期之内大家还是会关注啊，以太坊是不是能够站稳在之前的历史高点之上啊？比特币是不是能够守住11万美元这个关口？对，确实感觉市场还是在一个比较关键的节点。对，然后同时还有一些宏观的事件啊，也会影响市场的情绪，比如说这个央行的官员的讲话呀，或者是一些重要的经济数据的发布啊，特别是如果市场对于美联储9月份降息的预期增强的话，可能会进一步的推高风险资产的价格。但是我们还是要注意的就是这个周末的这种闪崩的事件啊，其实也是提醒大家这个市场的流动性不足和过度使用杠杆啊，都是会带来比较大的风险的。
同时就是投机性比较强的一些山寨币啊，大家也要特别的小心。好的，行吧。那今天咱们聊了这么多啊，关于这个加密市场啊，昨天发生的一些比较大的事情啊，从这个以太坊的创新高啊，到这个比特币的闪崩啊，再到这个法兰利接受加密货币支付啊等等吧。然后我们也聊一聊接下来市场的前景啊，以及有哪些风险是我们需要注意的。对，好的，感谢大家的收听啊，然后咱们下期再见，拜拜，拜拜。听懂大盘，更要读懂你的投资。Money AI 由数千名 AI 分析师驱动，每日扫描130万家条市场动态，精准捕捉影响你资产的核心信号。下载 Money AI，开启你的个性化投资简报。